再过一个月我就能见到我家女儿了。咱俩现在开个店越来越佛系了啊。啊，这一会儿开门一会儿关门的。我不养你了，你非得跟着我了。那我不是担心你吗？非得关门，今儿天冷了，我自己去了点心来的。你挺了个大肚子，跑东跑西的，我能放心吗？而且我要做你粘人的小宝贝。滚！想到下个月我就要以父亲的身份对待你跟咱的女儿了。我也可激动了呀，这一天一天过得也太快了，今天都7号了，到下个月20号，哎，这太快了。你说我也受罪了，他生出来长得还丑。哎呀，你老在乎这长相干啥？你就像我就行，你就像我就行，有一个有趣的灵魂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好看的皮囊千篇一律。充个卡吧。充啥卡？从楼下办个卡，200块钱，每一次检查他已经减户30多。走吧，咱兜里又借券。再刷卡就行了。兜里又没有券，心里没有锁，还充卡的。我最近你发个朋友圈是不来？啊，走吧，拜拜。呀，离离母搞得你的好，离母好像是个孕妇，离母，我住那儿啊。你又是拿水杯又拿卫生纸，我感觉你像个孕妇。得去那个市民之家。去我们那还是说你们安阳这儿？可以咨询一下我们这儿安阳这儿那个市民之家，打电话问问，看在这边能办不能。手机上那个。国家医保里边应该有那个移民登记备案那个，你可以找找。安阳有啊，安阳有市民之家，但是他不说得备案吗？啥玩意儿？不是，你先说啥意思？啥是假性宫缩？假性宫缩就是，我也不知道，反正他说一天不超过10次就行。超过今天几次了？我刚刚在那儿坐了一会儿，就3次了。然后他说让我多吃多注意休息就行了，别干活。他问我腰疼不？我说腰疼，但是我没感觉到我肚子疼，我肚子真不疼。我靠，这咋办呢？没事儿，你以后在店里干活吧，我都不干了。这每一次检查那个啥，别干活之后再来。他说超过一天超过10次就得住院保胎。没事儿，我都不干活了以后。以后你就指挥我吧，你每次都是能自己干就自己干，你干活我看不上呀。这才是非得怀疑我的实力。但是你看，你看那机会给你们个小惊喜啊！你们应该好久没有看我俩。起来，你看我，你们看我多胖！我现在走路不是，我现在走路就得这样，我的腰可酸了。然后我怀疑李金福抱不起我来，抱不起我了，我让他抱我一下，看能不能。好久我俩没有甜蜜蜜了啊！给你们个惊喜，哎呦我不行！我操！就这群的。之前是95、96结婚的时候，现在是130，胖了多少？